今天呢，有个粉丝呢来问我，他说呢，电动车在充电的时候能不能开空调？下面呢，咱们就来谈一谈这个问题。电动车在充电的时候能不能开空调？这呢，主要是看在什么情况下。我们一般呢分为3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就是说呢，如果你是快速充电，就咱们的直流充电，我们称为快充。因为咱们在这个快充的时候，就在咱们的外面的充电桩上，就是它是一个直流充电。这个时候呢，因为直流充电的时候呢，它充电的功率比较大，所以说呢，对这个开空调的话呢，一般呢没有多大的限制。就说呢，你允许开空调，就说呢，在直流充电、在快充的情况下呢，你是允许开空调的。但是为了能够节省咱这个充电的时间呢，一般的尽量的不要开这个空调。这是第一点，就是呢，只要你是快充的情况下是可以开空调的。第二，如果你是慢充，就咱们的交流充电。交流充电我们称为慢充。在这个慢充的时候呢，又分为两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就是说，如果假如说你是用这个交流充电桩，它的功率如果是能够大于7000瓦的这个交流充电桩，这个时候充电的话呢，可以开空调，因为它的功率呢相对比较大，7000瓦的这个功率可以开这个空调。如果假如说你的充电桩或者你的充电的一个功率是小于7000瓦的话呢，是不能开空调的。所以说呢，电动车在充电的时候能不能开空调，它分3种情况。第一就是如果你是快充，就直流充电，可以开空调，因为它功率比较大。如果你是交流充电，就是慢充的时候呢，看你是充电桩它的功率是不是大于7000瓦。如果大于7000瓦的，你可以开空调；如果小于7000瓦的话呢，是不允许开空调的。电动车它能不能开空调，它其实呢，不同的车工程师在这个写程序的时候呢，一定呢根据你的条件呢，一定固定好的啊。那么在充电的时候，你开空调也好，不开空调也好，但是呢，你绝对不允许这个车呢能够行驶。就是说呢，你人坐在车里面可以开空调，但是呢，你绝不能让挂档而行车，这是不允许的。这呢肯定是有保护的一个机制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这个电动车呢有好多这个工作条件呢都是提前呢设定好的啊，就是在安全的情况下才允许你来做相应的动作。如果大家想学习更多的电动车的知识的话呢，可以看我的系统课程。好，这个视频呢就讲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呢再见。